好，接落来，咱过来关心到中华二林今仔早起举办公益马拉松，结果数一个9岁查甫囡仔去互一台修路车弄到，当场不治死亡。主办单位表示，有申请路权路口嘛拢有踩塑胶笋，也毋过这个驾驶是讲，迄个路仔口并无管制，伊嘛无看到囡仔，到底是安怎会来发生车祸，也搁来调查。 救护车赶到现场，边仔人已经伫进行急救。也若伤者是一个9岁查甫囡仔，当时已经无生命迹象。虽然当时赶紧有送病院，也毋过因为这个囡仔伤势相当，最后也是伤过不治。他来的时候头部多处挫伤，并有耳漏、鼻漏的状况。他是欧卡送过来，然后经过我们急诊大概1个小时的急救，那人没有恢复自发性的呼吸心跳。 日时早起7点外，彰化二林有一场公益路跑的马拉松。当时，这个9岁姓陈的查甫囡仔甲老爸斗阵参加路跑，伫经过二林镇的女林路这个3车路口时，好死因为查甫人所驶车弄倒，伤势是真严重。民众讲，当时交通管制真松，无啥人伫管，造成人甲车烧真路。啊，今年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怎么只有一半，就不知道为什么。它就封一半而已。就是我只看到就是加。 这线一半系倒的啊，然后一半若是佫有车咧走安尼。迄都无遮悬，迄遮悬头到遐有，咱嘛无法度入来啊。你意思讲你行啊出来，迄个所在无交管？对，拢无。造成事故，这个司机讲，当时这路段并无交通管制，伊讲无意驶入去赛道。也若主办单位是讲，举办路跑已经有11年啊，对这事件表示真遗憾，也强调赛道拢有申请路权甲交通管制，并且派人员扫道。那有三角锥做区隔，很详细的区隔。 人员做standby 在旁边。说案发当下，那现场是有交管人员的。是的，没错。有关事故原因本分仅以主办单位国立欧及肇事驾驶厘清中。警方讲，这个赛车的人初步了解是无啉酒赛车，也会调看敢是去了解事发的原因。也若主办单位说明，活动拢依照规定办理意外险，也会予家属来协助。另外，协办的彰化县府也讲，已经派人关心甲进行后续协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